带回吧。辛苦啊！郎班长，咋了？有事儿啊？来，你过来说吧。我过不来，没有权限，你过来。什么情况？焦虑。明白。你就该焦虑。你今天在车上表现像什么玩意儿来着？我都怀疑我看走眼了，我。你没看走眼，那我是有实力的。你主要我一上那车吧，我就紧张啊。你紧张啊？你偷连长吉普车的时候，你怎么不紧张啊？我还想着这小子连连长吉普车都敢偷，那心理素质得多过硬啊！啊，那怎么着？那我把练习车上给你搁点面包、火腿肠，你直接开出代机库，你连车都卖了，你就不紧张不焦虑了？那是，老板，你就别再酸我了，这是两回事儿。哎，我真的从来没有压力这么大过，你知道吗？压力，我告诉你，现在开的是吉普车，以后还要开卡车，再以后还有开导弹车，你一直有压力，怎么考资格证？怎么上战场啊？以后？哎，你知道吗？杨班长跟我谈过话了，说是像我们这种淘汰的兵，那是有可能会被调离战斗部队的。那没毛病，这话。没，你细想，你细想，哎，很恐惧的。我们4个人一块儿来的，他们仨人都去发射营了，就剩我一个去炊事班揉馒头，再不然就技术部门擦导弹，那这不就等于保障营擦瓷砖吗？谁告诉你保障营就擦瓷砖了？这不管怎么说吧，我是真的不想跟他们仨分开，你知道吗？连欧阳俊都不想。那咋整啊？我说实话的。哎，班长，吃点儿。少跟我来这套。你听我说，这个待机库啊，生活枯燥，是，你得补啊，调剂调剂，你懂吗？怎么调剂？鸡蛋。我这一人我拿一个，拿一鸡蛋吧。你听我的，鸡蛋成双，行吗？成双啊，成双能抬上去。哎呦，谢谢了哈，哎，不影响你做生意哈，不影响，哎，你敞开吃啊，不差这4、5块钱的那行吧，那你我考虑吧啊，行，你也别焦虑了，你回去睡一觉就好了啊。哎，吕真那儿你再帮我跟他说几句好话啊，我要跟他关系特别紧张。行吧，那我走了啊，别忘了啊。好了，咱说好了啊。好了，拜拜。怎么样了？来的正是时候。给你来一块哇！来尝一下。怎么样？别说啊，味道还真不错。没看出来啊，你小子有2下子。那是，我可是在草原上长大的。我的爸爸妈妈都是草原上土生土长的游牧。我再来一块。好嘞，来块大。怎么样？你说草原呀，我想起来我年轻的时候，去内蒙的演习实习场比赛。说真的，那大草原是真美呀。去过一次，就让你终身难忘。哼。后来我就经常想，等有一天我转业了，我还回到那个地方，就在那儿生活，骑马。放羊，哎，追追草原上的姑娘。我们草原上的姑娘
择偶标准可是很苛刻的。哎，对了，于队，有一句话藏在我心里，一直想问你。问，您看啊，您平时吧是个挺随和的人，为什么每次训练的时候总是很严肃啊？你觉得这选拔营存在的意义是什么？当然是为了培养出顶级的王牌号手啊！那你觉得顶级的定义是什么？顶级就是无所畏惧，就是无与争锋。无与争锋，说得对啊，但并不全对。说的不对。如果无与争锋是评判一个士兵他是否顶级、是否优秀的标准，那我问你，那些在战场上牺牲的士兵呢？他们算什么？他们算是失败者吗？一个士兵，他真正的魅力来自于他的内心。你看，咱们这批学员也算是个人的尖子了吧？你认为他们的内心够强大吗？可是他们毕竟是导弹发射号手，他们只要把导弹车开得好、打得快、打得准，这才是最重要的，不是吗？你记着，在战场上，一个人的特长可以帮助他战胜敌人，但是一个人的弱点却会害死他，甚至还会害死他的战友。一个人的特长会随着时间的推移慢慢增长，但是一个人的弱点，如果你不去刻意的校正它，它会永远存在在那儿。只有足够强大的内心，才会帮助自己把这些弱点改掉。来，于队，来，再给您来块大的。来，哎，按这个标准啊，这个科目最先到达的前6组，每个组1份。好嘞，谢谢于队。钱我出。上坡了啊！上坡了！走！啊！到了！来，1、2、千万别歇，不然歇了这口气就断了。来，走。大叔，啊，我想求再休息一会儿。回阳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夏叔，下次休息的时候，我们还像以前一样喊个1、2、3。突然发现真的受不了。行。休息会儿。有饿的没有？饿的报数。1、2。
来，这小时候好像吃过，在老家一般都是炒着吃。这个两组坚持不下去啊！不管你之前付出了多少努力和坚持，积了多少汗水和荣耀，只要引线拉响那一刻，什么都没了。啊！坚持下，走，来，走，来，来。好，1、2、3，走！小说，快点，收拾东西，我们还有30公里。烤鸡的味道。吓死我了！你们真好啊，还帮我烤上了。哇塞！哎，干嘛去啊，小卓？先来个鸡腿。哇！鸡胸肉。吃吗？哎，是不是？傻呀你们！
爽。走吧，该出发了。出发了，你们会后悔的，跟你们说，你们不吃。哎呀，真是够饱的。哎呦，哎，那吃哦，哎呀，哎，梦，快点，出发了。于队，嗯，你看5438的这组学员采用白天行军、晚上睡觉的方式，果然是后来者居上，已经超过了绝大多数的队伍。现在距离我们这里已经不到30公里了。另外，1连的那一组仍然处于绝对领先的位置，他们的行军策略是行军6小时，休息4小时。表面上看，这行程已经过了大半，但真正的考验才刚刚开始啊。的确，我想他们现在的体力应该已经到了一个临界点，所有人的行军速度已经大不如前了。这戏有点意思了。上坡了，来呀，用力，来，顶住！听着呢，快来！后边有点力，前面使劲啊！后边，什么情况？不知道。欧阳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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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嗯，欧阳，欧阳，怎么了？不知道啊。欧阳，解开，先把枪拿掉。来，快！欧阳，醒醒！欧阳！不行了，伤口发炎了。这什么情况？1、2、3、4。欧阳，水，抬上面去，来，走，快，水，来，来水，没水了，我去，快，把它解开，欧阳，让他喘口气儿。小周，我们该怎么办？啊？小周，怎么办啊？夏卓，怎么办呀？说话呀！把降落弹给我。夏卓，
谁要的？给我！夏主，我们还有12公里。你想好了吗？我也没想好。来，你看看他样子，我是知道我必须要救他，信了吗？不管你之前付出了多少努力和坚持，积累了多少汗水和荣耀，只要引线拉响的那一刻，就什么都没有。李队，截止到刚才，已经有4组选择了放弃，分别打出了求救信号。那是他们自己的选择。每个人都会有自己的选择。说的是对的，就剩10几公里。如果他还醒着，不会同意我这么做。我们更没有权利帮他做任何决定。走了这么久了，我应该坚持，坚持。龙，最后10几公里就该咱们俩了。余队，是孔祥瑞那组。
快快！往这边，这边。快快快！快点！这边。好，这边。听见没？兄弟。 于队，除了5438那一组，其他都已经放弃了。还有多少时间？看来我是高估他们了。根据北斗定位，派车去接他们吧。是。一提到于队，未来啊，你看，他们回来了我。想过无数可能，会跨山，也追风，冲撞一段段旅程。顽劣小孩，长成可靠的大人，我没想过有一天戎装一身。我仰望的蓝天，归属于我的灵魂。我双手这都别关系。的长剑，尊严筑起坚从不用服固的家盾。午夜时分，总要有人守着灯，叹气息声，是荣耀回归了星辰。向前冲，我可以不定每一次演练，当战斗用10年、20年。 这3个家伙现在什么情况？欧阳俊因为腰部受控发炎，从昨天到今天早上一直处于高烧昏迷状态，不过现在已经好转了，还是需要休息。夏卓、一子梦主要是体力透支过度，但是需要时间恢复。他们大概什么时候能醒？这个没准睡个1天2天也是很正常的。等他们醒了，通知我。好的。 你就先留在这儿吧，等他们3个醒了，就带他们和其他学员会合。是。哦，对了，于队，以前每一届学员最终都是选择3组选手，授予王牌号手勋章，
这一次咱们真的只要一组吗？没错，我们只选一组，因为我只需要一组。汇总成绩给吕征报过去。是。我们可说好了啊，不睡个2天2夜，绝对不行。不然那个于全海又拉着我们训练了。昨天晚上到现在，我都打了好几瓶葡萄糖了，我现在憋的，我想尿尿。憋着。欧阳俊，你小子也行了，哎，尿个尿都不让尿啊！这次是我掉链子了，这事儿我记得。谢谢啊。这事儿也不全怪你，我也有责任。我觉得夏卓说的对。集训之后，请你们吃饭。行啊。嘘，有人来了。行啊，你们挺能装啊！我在门外就听见你们叽叽喳喳的了。起来吧，还装？其实我行，不用解释啊，我能理解。我呢，就是来告诉你们几个啊，安心的休息，想吃什么，想喝什么，告诉我。啊？你不去告诉于队啊？我为什么要通知于队啊？真的假的？我骗过你们吗？行了，再给你们一个任务，再睡4个小时，这是命令，听见没有？是。臭小子！哎呀，哇！终于可以安心的睡一觉了。哎呀，哎呦呦呦！你说，他们会给咱们安排什么好吃的？哎呀，我想吃鸡腿，我想吃烤全羊。你俩闭嘴吧。嗯。这于队真是挺讲信用的。哎，我还是第一次坐导弹车呢啊，真酷。哎，兜风归兜风啊，可别乱斗。这是对于你们成绩的一种肯定，首长特批的。排长，原来您是驾驶员号手。我是1号指挥号手，而且4个号手站位我都可以胜任。真厉害！我就想当侧发控号手。哎，我说了啊，我就坐这儿，我要当通讯号手。我改主意了，我要坐他的位置，我要当指挥号手。只要你们肯努力啊，肯定能坐上你们喜欢的号手位置。我看好你们啊！人们，下来，不合格，下一个。
你看看啊，连帮，过来。还紧张？你得学会控制，知道吗？你像这种情况，你就得油门刹车，崴脚空驰。崴脚刹忘了吗？我歪了，没歪过来呀。收了吗？什么收了？东西啊。我收。收啥？你给还回来了。完了，你还回来那个比我那还贵，4块多。你能不能一天别老想这个乱七八糟的呀？我就纳了闷了，你这一天到晚做生意的，你又不花钱啊？你那钱都干嘛去了？有点事儿。啥事儿不能跟我说呀？行，回去。这我告诉你啊，以后回去找班长好好练练。这次综合评测你可不合格啊，成绩太不理想。知道了。啊，另外这段时间你们这个训练我就不能盯着你们了啊，我得出趟门。去哪儿啊？王牌好手选拔，你另外3个兄弟还生死未卜呢。你呀，别紧张，回来看你成绩啊。不是，哎，你把我也捎上呗。哎，你们3个慢点吃。我再提醒你们一次啊，军医可说了，你们现在的身体状况根本不允许大吃大喝，最好啊吃些流食。你应该提前跟军医说，给我们整一些那种大鱼大肉。我们是谁啊？啊？哎，不过说实话啊，这次我们真的挺意外的，没有想到你们3个能够坚持到最后，而且还到达了终点。这次我能回来完成任务，特别要感谢他们俩。那么极端的条件下，我们也不可能丢下你。说实话，当时我没有夏卓那么坚定，就还剩10几公里了，谁也放弃。我心一横，冲！哎，你这话说的对，不到最后一刻啊，绝对不能放弃。哎，你说那于队啊，脸这么长，那平时看着凶巴巴的，是不是夏卓？啊，他之前说他是特种部队的。对，可是你们知道他是怎么从特种部队来到这儿的吗？其实，于队早就从特种部队退下来了，他也因为这件事情，他也伤心了很久。其实，他留给你们的训练任务，在我们看来基本上就是小儿科。之前他在特种部队参加一项极其严酷的逃生训练，3天3夜之后，还要在现实的情况下逃离一间由10人看守的小木屋。之前，他尝试了很多次，都以失败告终。可是他并没有放弃，直到最后一次，他用尽了全身的力气，打倒了几名守卫，不顾一切地冲了出去。可不幸的是，他从陡峭的崖壁上跌了下去，而且被一根树枝插进了他的腹腔，贯穿伤。我去，哎，疼不疼啊？能不疼？你想啊，树枝从这儿刺入，从这儿刺出，能不疼吗？后来一听医生说呀，那个树枝离他的肾脏只有不到1厘米的距离。即使在这样的情况下，他仍然按照规定，坚持了12个小时之后，才打出了信号枪。后来部队上给了他最好的待遇，也允许他转业回家，但是都被于队拒绝了。他说：“我要留在部队，哪怕只作为一名普通的训练人员。”他真的是喜欢这儿，喜欢这身军装。所以我觉得，能成为他的学生，真的是你们的骄傲。佩服，厉害。
李队，这么巧？李征和我说，你吓唬他好几回了，提醒我提防着你点。你想干什么？一提到未来啊，我想过无数可能，会跨山，也追风，冲撞一段段旅程。顽劣小孩，长成可靠的大人，我没想过有一天戎装一身。我仰望的蓝天，归属于我的灵魂。我双手的长剑，筑起坚固的家墩。午夜时分，总要有人守着灯，叹气息声，是荣耀回归了星辰。